基本上我觉得科技的这样科技基本上是要方便我们生活节省我们时间。可是先不要讲手机，连最早期我们发明了洗衣机，发明了各种各式各样的家电产品。可是有学者做过调查说，一个家庭主妇在50年前、跟20年前、跟10年前，其实花在家事的时间都一样多的。说我们虽然理论上可以省了很多时间，花了很多省了很多时间，可是我们在对整个家务的处理过程中，其实没有花更少时间。当然，会这样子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对它的要求提高了，就是我们对家里的干净对衣服，我们可能以前衣服穿一季才会洗一次，现在可能穿一次就扔掉洗衣机了但虽然省时间，可是你还要去扔，还要去挂，还要去收，对不对？好，所以换句话说，我们也许的要求提高，科技东西也是一样，就理论上会帮助我们没有错，可是也同时对沟通、讯息回答的那种频率跟期待增加了嘛。所以我必须时时刻刻去看，时时刻刻去关心，所以你反而花更多时间，所以我们如何来去掌握工具的方便，而不要被它左右，其实我觉得是这现代人必须很注意的因为有时候不知不觉的，我们就会被这环境给制约了，所以我们必须很有自觉的去看清楚。我们的工具来帮助我们，而不是我们就被工具所主宰。这样真的就包括手机也是一样，就是说，我们基本上，当然 ，email 啦、电脑啦、手机都会帮助我们处理很多事情很快。可是想想看，我们工作时间变长还变短？变长。现在甚至一天24小时都在工作，对不对？你随时可能都被call，随时可能都是老板会找你，随时同事会找你。反而理论上他很快帮我处理事情，可是反而我们整体的工作时间越拉越长。类似这样的事情，其实我们必须主要去掰解。我们一直以为比如我们讲以电脑搜寻、Google 搜寻，我们一直以为我们打出一个关键字出来的东西，我们这边出来跟别人出来是一样，错。因为现在都是智慧型，我们讲大量资讯的处理的科技的进步，所以它已经可以针对每一个个人去分析你的喜好，提供给你最喜欢的东西。换句话说，你的过去的每一个行为都被记录了，记录之后它被你分析，所以你呈现在你面前的东西跟呈现在别人面前不一样。各位回去可以做一个实验，从你自己的电脑打一个关键字，进入雅虎或进入 Google 或进入什么的搜寻引擎，出来的东西跟你换一台电脑打一模一样的字出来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就是不一样。换句话说，因为你使用这台电脑，它会记录你说。你过去搜寻过哪个网页，你过去点过哪个东西，所以下次你相关东西它会出现在你最前面，类似的东西在最前面，包括你买过的书，包括你看过的网站。换句话说，我们以为我们可以接触到全世界所有的东西，不是的，我们被限制住了。包括我们对手机的使用也是一样，我们一直以为透过手机我们可以跟全世界所有人来往，可以跟所有人联系。错，我们的世界反而越来越小。因为呢，今天手机、朋友的讯息、社群网站都是同类相聚。当然，你以为你的类很大因为你的类是来自于全台湾、来自于全华人世界、来自于全世界，所以你对某个特殊兴趣、你的特殊的意识形态、你的特殊东西，你以为你很多的朋友，可是这些朋友是从很大量收集出来，可是都是一小群众就在整个多元化社会里面，你们是一小群众，可是你以为你是主流的，因为你所有朋友都跟你一样的想法。换句话说，在过去没有手机的时代，我们处在一个人与人真实接触的时代里面，我们反而会有更宽大的心胸因为今天你的隔壁邻居跟你是不同党派的你的左邻右舍、你的同事是跟你完全不同兴趣的，可是因为我们跟他碰面，我们跟他聊天，所以今天。你的邻居很热情，你的邻居会打扫公共区域，邻居会帮他做什么事。即便看你跟不同党派，你就想也许不同党派有好的。就我们无形中会接纳各种不同思维的人，同事一样，不同兴趣一样，反正我们见到人嘛。可是这个时代没有了，这个时代我90%-90%的意识的那个知觉都集中在这个手机里面。手机里面我们共同关心的一群人，共同关心的一些事情都在那里，所以我们反而没办法接触到。跟我们不同想法的，
完全没办法容纳跟我们这种想法的人。我们世界反而越来越小。换句话说，我们以为我们可以认识全世界，可是我们所认识世界都被别人所选择过了，都越来越集中、越来越小的地方。我想这是科技反而反过来，跟我们所想象的世界越来越遥远。所以，我也主张说，我们其实要真的很有自觉的去使用这些工具。但是我真的要呼吁大家，救救孩子们，救救孩子们，不是从12年国教把他救出来，是从网络把他救出来。网络很好玩，但是那真的只是一个虚拟的世界。我也看到父母亲千辛万苦，暑假安排带孩子上山到我们雪霸国家公园的武林农场去露营，是很好的自然活动啊。一家人千辛万苦到了山上，搭好了营帐，小孩子兴高采烈的在营帐里玩手机、打电脑。那么，为什么会对文明会有这样的态度啊？那我现在来说明一下我在东莒的生活方式。4、5月借住在东莒福正村的房子，6月再去的时候，我搬到大埔村去了。这个村子的原本居民数为0，这下子由一个人住一间房子，变成一个人住一个村子了。那么这篇文章登了报纸之后，有一些游客慕名而来，到了福正43号看我住的地方。这不会太孤单吗？后来听当地导游说我已经搬到大埔村了，于是又闻风而至，问题就换了。这里也能住人吗？这里有水电吗？就是有水电啊，只要有水有电的地方就能住人，至少我是这么想的。当然最好能有3水2电，山水就是自来水、抽水马桶、煮水器。可能有人会问，等一下，那洗澡水呢？说的也是。不过6月房子新整修好的时候，来不及装热水器。东莒某男人跟我说：“男子汉洗冷水怕什么？”我果然中计哈。但是真的也没什么好怕，就像去泡冷泉，第一下很难，一冲下去之后，竟然一点也不觉得冷了。那既然到了不一样的地方，就应该要过不一样的生活。我曾经听到游客说：“哎，只要有电视，要我去哪里都行。”也看过游客面对着绝美的风景，却因为没有办法打卡而气得要死。为什么许多人都害怕暂时过一下不同的日子呢？排斥特别的，是不是因为自己已经太过于世俗？害怕离开人群，是否因为已经没有能力和自己相处？我就是想要一个人住一整个无人的村子，绝对的孤独，极端的安静，带给完全的自由。孤独却不寂寞，安静并非无聊，只有勇敢。真的需要勇敢，不然你一个人住一个村子看看，住一个没有人的村子看看。只有勇敢的追求，懂得并且享受自由，才能够真正的自在、自由自在的自在。在岛上服从自己的身体，想吃就吃，想睡就睡，顺应自己的直觉，该走就走，该停就停，恢复自己的本能，能静就静，能动就动，脱离了一再replay的重播的日常生活，沉浸在非日常的喜悦与期待中。这正是旅行的目的啊，度假的真谛啊，也是生命中的另一场洗礼。过了几个月这么简单的海岛生活，我才深深体会到，简单其实不简单。简单是一种自信，是一种自主。到底什么才是生活中的不可或缺呢？不要再加了，减看，减掉 A 可以呀，减掉 B 也可以，再减掉 C， 能减掉越多，你的负担就越轻，你的需求就越低，你的烦恼也就越少。像我在东莒，现在就只剩下唯一的烦恼，再过几天就要回台湾，怎么办？我可以把在这里采集、酿造、储存的快乐，像一壶美酒一般的带回台湾，带回滚滚的红尘去品尝吗？有没有这个可能？即使在台湾，也可以活得很东莒。谢谢。